OK， 来，可以告诉我一下你用了那个冷敷贴怎么样？就昨天你用了，先讲你自己。昨天因为咳嗽6天了嘛，喉咙又很痒，又一直咳很多痰，用了贴了差不多1个钟头后呢，那个痰啊就开始比较少，没一直咳了，就是很痒的那一部分其实就是没有了啦。然后贴了4个钟头过后就觉得，那个肺部好像比较容易呼吸那样，不会这样紧紧这样。就觉得很舒服了，然后又比较有精神这样，晚上就很好睡哦。很好很好。那你有 try on 你的孩子？有孩子也是发烧，然后流鼻涕，然后也是不好睡，晚上给他贴了整晚过后，就晚上3天内第一次睡得这么好，然后第2天起来也很有精神，鼻涕也少了，然后就发烧也全部都退到完了咯。对，很好的一个product咯。谢谢你。好，谢谢。